来看马街病院一个护理师的助理，讲伊伫病院长期防霸凌，今仔日工会团体协助去向劳动部申请，要求爱展开外部调查的机制。劳动部嘛表示讲会来协助，嘛会来召开防治职场霸凌的专家会议，强化劳工申诉的机制。职场霸凌无法管。 大声化口号，请社会大众爱注意职场霸凌的严重性。因为劳动部劳法事发生，员工敢若是遭受霸凌而自杀的案件，引起各界关心。马街边有一位护理师的助理，就讲长期受到职场的霸凌，甚至因为一再向护理长反映，电动和护理长指控是职场霸凌，伊摆想要自杀，要也是伫工会等团体协助下向劳动部申请。医院高层都为这个犯罪者脱罪。 官官相护，所以我觉得我已经受不了，所以才由工会的理事长跟执行长要求他们替我申冤。协助的团体认为，即卖的职安法拢偏重伫咧内部的调查机制，较无公平性，无法度解决一直发生的职场霸凌。希望政府会让制定职场霸凌的防治专法。去年1年的时间，他写了29封申诉求救信，但是 医院都不要帮他做调查。我们呼吁洪申汉要重视职场霸凌这件事情，而且要把它当作重中之重。对于马街医院重启外部调查。面对着电情，劳动部派人接电情书，强调会进行了解，和因适当的协助。我们不管是要修专法啊，或者是说从现有的法律体制去强化。 好，这个我们现在正在研议啊。对此，劳动部强调，伫最近会开防治职场霸凌的专家会议，强化劳工申诉调查的处理机制。记者综合报道。